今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，我非常荣幸接受民主进步党的提名，正式的代表民进党参加中华民国总统的选举。在民进党执政县市长和中执委的掌声下，民进党主席蔡英文正式宣布参选2016年总统大选。民进党中执会15号正式通过提名。会后，蔡英文以“找回自信，点亮台湾”为主题发表参选谈话。这个国家的领导已经成为是这个国家最大的问题。许多影响人民生活的重大的政策，政府把人民挡在门外，自己关起门来做决策。但是政府错误的决策却是由人民直接来承担痛苦。我们的经济成长动能不足，产业的前景令人担忧，但是我们政府拿不出积极的对策。2016的台湾所需要的不只是再一次的政党轮替，旧时代的治理模式必须要被改变。演说聚焦在目前社会资源分配不均、食安问题、国土保育、教育以及要加速绿色能源的开发等议题，强调要解决这些问题，就是要赢得2016年的选举，结束国民党执政。另外，外界也很关心蔡英文的两岸政策立场。蔡英文重申，未来将维持两岸现状，继续推动完成两岸协议监督条例的立法。我一再的强调，两岸关系不是国共关系，在未来也不会是民共关系。对于现在仍在进行协商或者是审议的两岸协议，未来重返执政之后，将会依监督条例逐案检视，继续协商，将两岸的互动引导到一个具有坚实民意基础的民主轨道上。希望凝聚党内团结。蔡英文宣布参选后表示，陆续将向民众报告解决问题的具体对策。另外，中执会上除了通过总统提名，也确认通过42个选区立委初选的提名候选人。平地原住民立委由陈莹参选，至于山地原住民立委提名还没有确定。到目前为止，山地原住民也是民进党过去的艰困选区，所以对于山地原住民的一个候选人的征询哦，那现在我们选队会也会请我们的执政县市长，那以及相关主管的我们相关主管的同志，然后来看看说有没有适当的候选人。那对于征召的作业，我们会在之后的程序里面进行。民进党现阶段以艰困立委选区的提名为优先，选队会不排除保留和第三势力协调人选，合作共同推出立委参选人，希望在5月底之前能够完成。记者梁伟报在客台北市采访报道。